德林鸟拳，没有扔一个，这处理球。哎，狗食岩抢了吴前的篮板球，这要上，没吹，没吹，还是没上，真。谁能摘出来？刘泽一，哇，一跳龙，进攻犯规，哇，太鲁莽了！这个大中锋拿着球，当然他身材也不高 了，但是，哎呀，他肯定变向能力比这个，对呀、啊，这段人仰马翻的局。